打线，抓手后退，圆胯2圈，滑步敲，摆胯，换，后顶胯，摆胯，向左含胸2下，右边拉右手，再来摆胯，换手，后顶胯，摆胯，向左含胸，右边拉右手，拍球，向左走，双手抓，前点，摇右手，摊手向前，交叉打开，打气，手腕花后退，双手拉，喝茶，打开手，拉手肘，交叉，左边走，十字步，圆胯，好，向左，右边，前点，摇右手，摊手，交叉开，打气，手腕花后退，双手拉，喝茶，打开手，拉手肘，交叉向前打线，抓手后退，圆胯2圈。